强烈风台玛利亚渐渐接近台湾，为了避免再次发生顶礼拜大雨造成鹿港淹水的灾情，鹿港镇公所特别向县府申请七台抽水机，改善抽水量不足的问题，避免淹水影响镇民生命财产安全。工作人员是无用正式抽水机，加强抽水站排水的功能，为了避免再次发生淹水状况。鹿港镇公所特别在风台玛利亚来临前，在文凯抽水站、鹿港公会堂、湾大排交汇所在、甲菜市海堤等等四个所在，增加七台抽水机，加强排水功能。今日伫咱7月2号吼，鹿港啊淹水也嘛真严重吼，啊最主要迄个是连续好大雨，连续就12点钟，佮加上咱啊即、這个湾。很潮吼，所以吼，咱鹿港淹水也嘛真严重。就个特别各大县政府吼啊，要求啊加两台一台啊，即个12寸的即个抽水机吼，两台有14寸，佮加上咱啊自早咱有一台12寸，佮加一台6寸吼，当中有42寸。我相信就个无雨水佫较大吼，咱就有法度通啊即个所有的即个啊积水的所在将来抽掉。我相信就袂佫积水啊。啊，当然啊，这是现阶段吼初步爱安尼处理。未来吼，咱会阁向中央争取吼，啊，3个固定式的这个抽水站吼，我相信只要那3个固定式的抽水站，阁加一个蓄水池，咱鹿港以后就袂淹水啊。啊，所以咱即届啊，这防台啊，这淹水的这部分吼，咱从啊非常的重视。我相信啊，即届应该是一定无问题。另外，镇长嘛要求相关人员在这个期间密切注意防台状况，随时待命以维护镇民的安全。新中华新闻蔡中清鹿港采访报道。